嗯，你这奢侈。哎，好啊加？家呵，别加了，咱这够多,、啊、够多了，够多了，够多了，够多、啊，够多了。啊、再加，进去啊？这是不是这是不是虾？我哎子龙，龙啊、你是那个龙、嗯、面里面找龙虾，我是虾里面找面。那个吗？不行你别了。嗯嗯嗯 嗯，也忘记了，还有一个品呢。这也好啊，这也好赚啊。<laughs> 还有一个品呢，你说，稍等一下哈，嗯，叫它腌一下入味入味一下啊。啊，对，入味入味入味啊。来，味是吧？对。小孩子能吃吗？什么小孩子能吃吗？ 生巧大福，宝宝们，破价活动来了，宝宝们，生巧大福，哇，看，糯糯唧唧的啊，宝宝们，看没面外面是可可粉，然后里面是糯米，然后在里面是那、这个呃可可脂，可可脂不是代可可脂啊，非常非常好吃，丝滑的口感，糯糯唧唧，丝滑的口感啊，宝宝们，嗯，糯糯唧唧，丝滑的口感。嗯 线下去买这一个生巧大福，三五块钱一个，是不是？不是那种齁甜了啊，三五块钱一个，然后十九块九能买个四个。咱直播间里十九块九四个啊，五个、六个、七个、八个、九个、十个、十一个、十二个、十三个、十四个、十五个、十六个、十七个、十八个、十九个、二十个、二十一个、二十二个、二十三个、二十四个、二十五个，宝贝。<laughs> 这都递不过来了，宝宝们，<laughs> 助理都递不过来了。二十五个划算哈，宝宝们，咱<算>之前也卖过二十五个，对不对？<划>来，今天所有拍下付款成功的，二十六个、二十七个、二十八个、二十九个，我给大家发三十枚，一号链接上车。一号链接开价刷一拍，给力<列>！三十枚生巧大福啊，十九块九包邮到家啊，宝宝们。 糯糯叽叽的啊，它有点微苦，不是齁甜的啊，我有,有一点微微苦的口感啊。但是的话，夏天天热可能会有点有点化哈、啊，就是它表面上可能没这么好看。嗯，不不影响。不影响吃的啊，的啊<对>宝宝们，如果你要不喜欢的话，可以联系店家客服赔付啊。有的是那种就是化了那种，嗯，但不影响。外面是一个可可粉，你不会这么细腻了，它可能就是那个。 一点，但是不影响使用啊，都很好。那不喜欢可以赔付的啊，有一个赔一个啊。你下单没有啊？十九块九到手三十枚啊。到手三十枚可可生巧大福们，宝宝们糯糯唧唧的，带一点点微苦微甜哈、啊，宝宝们来号 9, 一号链接十九块九三十枚，一号链接来再给大家加五百单。我把它加好了，给拍了，给店。超好吃豆沙假不是豆沙。 这个是可可脂巧克力，嗯、克力可可脂巧克力，不是带可可脂啊，微苦带有一点点甜，不,不需要冷冷藏吗？嗯，现在天气比较热，可以冷藏一下，宝宝们啊。就是这样的，因为天气热的话，可能会这样有点化，这样有点化，这个不是坏掉哈，也是可以吃的。但是如果你不喜欢吃这种的，有一个赔付一个，联系店店客服就行了啊，宝宝们，不要因为这个给差评，嗯、好不好？好。 就是天太热了，就是可能会化开，所以你要放冰箱嘛啊，要放冰箱里啊，还买一样吃的啊。对，两千单没有了。两千单没了？对，我的妈！十九块九，三十枚，一号链接来，再给大家加五百单。五百单加好了，给开了，给力！ 稍微，好嘞。哥哥干嘛去了？尿尿去了。 有、嗯、有没有喜欢吃龙虾尾的？爱吃，的，夏天到了。这个、这个龙虾尾，对，夏天到了嘛，就是吃龙虾尾的季节啊。吃龙虾的这个每小十克的龙虾尾啊，宝们。有的龙虾尾之前卖的咱们都是带汤的龙虾尾，对不对啊？对。带汤是是两百嗯二百二百来克二百五十克，对不对？对这个是不带汤，一百三十克，里面是不带汤的。给大家先拆一包哈、啊，不不，来，里面不带汤，嗯，看到没有？ 它这个里面不是汤，这个是油，知道吧？就是炒制的时候那个油，看没？一百三十克，大概是三十只虾左右。之前二百五十克其实也是三十只虾小，因为带带着汤嘛是二百五十克嘛，带汤二百五十克也是吃三十只左右。现在呢是一百三十克，也是三十只克三十个虾左右，一样的宝宝们，虾的个数是一样的，只不过这个是没有汤，那个是有汤的。这个它里面是带一点点的油，宝宝们，这个油拌一下面，倒香了，拌一下面老香了，看到没有？拌一下这个意面，宝宝们。 嗯，龙虾面，我你们绝了！来，一百三十克啊，宝宝们，一百三十克，三十只虾左右。线下去吃一份，就打开就可以吃，这个不需要加热的啊，咱这个不需要加热，打开就可以直接吃。你开袋即时的啊，加热一下也可以，不加你要炒一下也可以了，不炒也可以，开袋即时，开袋即时，三十只虾左右。线下去买这一包哈，多少钱？ 线下一啊、哦，这一百四十九块钱八包，一百四十九块钱八包，咱直播间里八包不要一百四十九啊，直接改价。啊、嗯哦，有玉面送是吧？来、嗯，八包一百四十九块钱，八包八包一百四十九块钱，咱直播间里八包只要九十九块六，八包九十九块六，今天拍下的再加一包。 啊！你这什么口不卡，那给我弄懵逼了都。哥，你写错了。八包加五包意面吗？不是。 线下去买一百四十九，今天改价给您发九十九。来一号链接，今天所有拍下的宝子们，我再给你加五个意面。这小意面回家你做个龙虾尾拌面啥的，你就用这个去拍。谁給,给你的口播卡？你自己写的？的给你的时候就这个样子。这你们自己的问题哈，这你们商家自己的问题啊，别别别搞我，别回头又总说我,我没卖好，又怎么样怎么样的，又怎怎么样的。 口播卡是我们正常谈好的机制是八包，一包两包三包四包五包六包,包,六包七包,七包八包，然后再加一包意面两包意面三包四包五包意面八包龙虾尾加五包意面九十九块六。你们口播卡给我的是九十九块六九包九包龙虾尾是你们自己搞错的吧？跟我没关系，要卖不好别怪我啊！搞什么一天天不不给你卖你非得让卖非得让卖给你卖你搞个这个东西。 第二小黄车，每小时克大品牌龙虾味啊，超市呃某猫旗舰店去买的话，一百四十九块六毛钱，八包，每一包一百三十克啊。咱们这没有汤的，里面带点油。今天在小鱼直播间九十九块六毛钱，今天所有拍下的宝子们，我再给您加五包意面，回家做龙虾拌面，宝子们，这小意面也可好吃了啊！你拍下，上一拍。对对。 这龙虾尾都很新鲜，看见没？都是新新新鲜的虾，给你演制作而成的，很新鲜，而且很好扒壳啊，就像看，很好脱壳啊。虾肉是肉质 Q 弹，而且没有腥味儿啊。<laughs> 没事。 口播卡整错了而已啊，口播卡机子给整错了，把我弄懵逼了。这虾肉是真的很好啊，宝宝们。对。虾肉很结实，而且是开袋计时的，不用像那种带盒装的，是不是？带盒装的你还得加热一下，怎么样的？这个开袋就可以直接吃，它里面是不带汤的，但是带一点点的油。这个油的话正合适，宝宝们拌一下咱们这个这个加的这个意面，对不对。对 拌一下这个意面，你看这个意面上面蘸满了这个汤汁，直接吃非常好吃啊，宝宝们。九十九块六，八包龙虾尾，五包意面哈，一号链接。哎、你一，一袋龙虾尾是大概是三。